知道什么鱼？吴郭鱼。桃园也下雨吗？我没有不确定，我昨天看是有可能，因为我们应该到最后会去那个。哎，大哥早。会去那个东山大桥下面。对。OK， 那我们到了哈，第一个点，这个有一间庙，应该从这里可以过去吧？多那个水草，我不知道这是什么东西。水韵草，这个应该不是水韵草，水韵草它会飘起来。这个福寿螺好大颗嘞，这真的是私房菜园。对啊，旁边就有人在种菜啊。那个水面很多一只一只那个哦，不知道是荷花还是莲花，知道的钓友告诉我们，到这个场突然有点不太想钓微物钓了，想钓雷墙。行李箱、浴缸跟马桶，对你没看错。为什么会有行李箱啊？有点恐怖，里面应该没什么东西吧？啄我的木印，那是大肚鱼吗？今天有一点微风哦，在这个旁边这里，然后这个场的障碍物又特别多，虽然用长竿呢，但是还是蛮容易挂到旁边的草。这样这个场有点难度啊。阿克，我觉得我们两个分开钓场。我去别的钓场钓钓看。是哦。对啊，对啊，对啊。好啊，好啊。我去别的位置试试看。因为这个地方蛮大的，学长去别的地方试试看，有的话你再叫我。OK。走。吴郭鱼。阿克，不行啊！我这样子巡视一周都没有什么咬，只中了一只吴郭鱼啊。是哦。我们换点好了啦。好啦 ，OK。没有啦，真的封住了。是这里吗？右边有一条小小的路。对啊，是这里啊。是这里啊。也太小了吧？它是封住了吗？此路不通，单行，可能前面有地方回口而已。学长，第二个点更诡异，完全没有路哎。有啦，有车出来表示前面有地方。池塘就在我们的左手边啊，我看 Google 在前面那边啊。这水太浅了吧？7星里吗？搞不好。应该没什么，太浅了，太浅了。OK， 那我们到第二个点哦，第二个点蛮漂亮的，可是地势有点高哦，可能不太适合小物钓吧。水域蛮漂亮的，看的点很高吗？对啊，而且要下去，而且你杆子要够长，那都是水草。然后那一边也不知道有没有钓点。我这个真的很原始，这个我在。要整理一下，对不对？那里，对啊，那里，这里。找到一个唯一可以下的点，但是还是要稍微清一下这个附近的障碍物。好，我们来试试看吧。不会，从树这里还好，树这里还好。这有人走过哎，它一阶一阶的。哦，学长。对啊。
OK， 费尽了千辛万苦，我们终于找到一个可以下来的点，但是非常的原始，而且这个空间限制很大。你看它限制在上面都是树啊，所以这杆子应该也不能用太长。对，我用120而已，120而已，这样拿起来就不会碰到。桃园不愧是这个千塘之乡哦，到处都是水塘，但是不要随便 Google 找到就去钓啊，要看一下有没有立这个禁止钓鱼的牌子。山葡萄，福寿螺的蛋，哎呀，好漂亮哎，鲜红色的，很像一串葡萄这样子。打一撒，打一撒。来试试看有什么鱼会咬。有一只马尔济斯哎，而且好像是野狗吗 ？Hello， 它跑走。啊？下去马上咬哎。真的吗？哎。哦，有，不知道什么鱼。好鱼，好大啊！脱钩，吴锅鱼，看到了。卡到树了，还有我用其他钓竿弄。这个直接拉应该就断成组了。断线吗？没有脱钩，还好。我也中了。哦，好大，好大！我是来玩维物钓的。好大！刚刚中一只脱钩，学长也中一只。这啥？吉利吗？应该算吉利的，吉利耶，对，吉利耶。吉利吴锅鱼。对，这看看。全当中在做，它会酸。这椅子也不好坐。哎呦，哇，这个，小心，它都爬不起来。刚刚学长差点摔下去，你有录到吗？有录到吗？我看一下，有录到。我一定要放下去。这野场钓鱼有风险哦，不要以为岸边就很安全。这个土，哇，刚刚一个没站稳，哇，差点落水。这里不但头上是草，头下也是草，然后泥土还是滑的。这个场真的有点难溜。锅鱼，看那个锅鱼。夹派，那个小乌钓的嘞。你想干嘛？夹胚嘞，银巴。今天的第一只吴锅鱼，差点，第一只鱼，今天的第一只鱼，靠！今天的第一只鱼还钓了2次，差点又让它回去了哈。吉利种的吴锅鱼，然后非常漂亮，野生的体色就是不太一样。像这个跟基隆河那种体色又不太一样，对，这有点黄哎吼。真的。大物吗？这个是蓝小乌钓，钓这么大只。很大哎。用点的哦，你刚才那地方是这样。好配，这很好玩啊，拉力很足啊。哇，超大，标准的阳竿在人中，小低一点的，什么？还是吴锅鱼，哇，这边一包，这边也一包。这个钓点虽然很咬，但是全部都是吴锅鱼。蚊子也大咬，太恐怖了。我觉得我们还是换其他点好了。目前没有看到牛子鸡。还有，我拉你上来哦，拉你一把。哎呀，有钓到什么？钓到小吴锅鱼跟一条鲫鱼。哇，眼睛非常凸哎！这个为什么眼睛会凸成这样啊？不知道哎，谢学长，你看，他生病了，这个是土鲫，不是日鲫。但是他的眼睛为什么会变成这样啊？钓友知道吗？可怕哦！他的水晶体整个都跑出来哎！赶快让他回去好了。哇，他这个应该生病了啦。那这条路是没有终点。
不是没有回转的地方。钓鱼这条路是没有终点。学长，怎么办啊？目前探了2个点都打龟啊。不是啊，是没钓到牛屎鲫，开始有点语无伦次了，钓到已经没有信心了。他是跟我说他是很多年以前钓到，所以这么多年的改变我们也不知道。我们剩下还有1个点，最后的希望。那如果今天没有钓到呢，也是真实反应钓空了，表示牛屎鲫已经灭绝，没有了，已经在某些池塘消失了，全部都是货柜场。OK， 讲，那我们到达钓点哦。刚刚第2个钓点没有钓到牛屎鲫，但是没关系啦，钓鱼就是这样嘛，有时候大咬，有时候打龟，其实我还蛮期待的。OK， 那我们去看看钓况如何吧 ，Go。这个地方有钓座，应该是平常有钓友就在这边做钓，很多这个打胜的例子，A 傻，来哟，多高哦！然后今天风有点大，这个位置可能比较闪风一点，但是风还是很大，看我的头发就知道。这个钓点有什么建议的钓点？钓组的话，我刚刚看了一下，因为目前这里的落差不是很大啊，所以竿子我们可以大概120到180之间，4到6指。对，软一点的会比较好。我觉得大概选到60钓会比较好，比较不容易脱钩。对，比较黏鱼。钓组的部分的话，当然就有分大小。如果鱼体大的话，我们的浮标可以选择大一点。那如果鱼体小的话，我们的浮标就可以选择小一点。对，像这一种。对，2个就有很大的一个差异。对。那这个螺旋桨的话，它有一个旋转，或者是很像移动，因为鱼太小，它拉不下去的时候，它会很像移动。刚刚一到钓点呢，学长就落水，遇水则发。那我们准备一下就开始做钓吧，加油！哦，高体好大哦，好大的高体哦！哎，我也中鱼，我也高体，1公1母，同时中鱼，这是母的找我，学长公的找你。这里的高体的体型都不错哎，哦，而且母的也都蛮大的。这边高体有量啊！对啊。真的很大，对不对？哇，又是大的，怎么那么多？哦，好漂亮！哦，整只红彤彤的。边都蓝宝石。哦，抽啊！蓝宝石。为什么现在全部都蓝宝石？不知道。漂亮哎！啊，对啊，哇，好美哦。对啊。
都不错了，好漂亮哦，大，真的漂亮，红色的。哎，那个有钓到吗？什么东西啊？这个有长长的哎，是什么鱼啊？卡绳啊吧？卡绳啊哟。啊，罗汉鱼吧？哇 ，OK， 第一次钓这个牛屎气高体，跟钓这个罗汉鱼一样，哇，这边的生态真的是跟台北不太一样。这个钓点哦是钓友提供的，不太方便公布啦哦。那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呢，可以到你们家附近的小池塘去试试看，搞不好会有意外的惊喜哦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